李医师有一个都市传说说绿茶跟红茶可以治咳嗽，请问你的看法是什么？最近这个无糖绿加半糖红可以治疗咳嗽的新闻，这个我也有看到。那周边也有蛮多的医师朋友都在讨论这个话题。那我们今天就来聊一下喝茶这件事情。其实我在诊间很常会跟患者讲最近不要喝茶，不要喝饮料。这时候患者就会有疑惑说，李医师，茶有儿茶素，有维生素 C，甚至有一些比较懂茶的朋友会说茶有茶碱，可以促进这个支气管的扩张。为什么李医师你跟我说不要喝茶？其实主要的原因大概有2点。然后第一个是现在大部分人喝茶主要的来源来自于手摇饮店或者是便利商店但是我们其实很难确保这一类茶的品质，还有它是否有加一些添加物然后第二个呢，则是有关于茶的一个特性茶的特性还是属于寒凉居多尤其是绿茶、清茶类，寒凉的东西容易凝聚痰湿红茶它是属于全发酵茶所以它这个寒凉的特性的确会被抵消一些但是你如果喝的是冰红茶那就还是一样然后冰的还会促进支气管的收缩，然后你如果有加糖，还是会生痰然后其实从我们中医辨证的角度咳嗽分成风寒型、风热型、寒湿型，还有阴虚型单从这个无糖绿加半糖红的温的来看的话，它可能对于一些寒热错杂性的咳嗽有帮助，但对于痰湿性的咳嗽反而可能会加重所以从我们中医辨证的角度不是很建议以这个方式来治疗咳嗽我们下一集可以来讨论这个，就是喝茶对于伤科疼痛问题的影响，以及真的如果要喝茶，我们可以怎样来喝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按赞、订阅、分享，拜拜。